你想成为 YouTuber 吗？但你知道 YouTuber 并不是这么好当的吗？你知道现在有更快、更有效率的方式可以帮助你制作吗？大家好，欢迎收看617行销笔记，我是617，用行销让你的好被更多人看到。如果你喜欢这个频道，也想每个礼拜准时收看各种行销相关知识的话，欢迎可以帮这个频道按赞、留言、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好，那我们开始吧。那近年来呢，因为网络不断的在提升速度，各种影音平台不断的崛起，所以现在很多人呢会把当 YouTuber 成为他们梦幻的工作。但是会发现，其实当 YouTuber 并不是这么容易的事情。所以呢，现在有一位非常厉害的一个年轻人，听说他想要帮助很多 YouTuber 们解决创作上的各种疑难杂症，他就号称地下技术长。那我们今天欢迎的就是我们的六指渊。嗨，大家好，我是六指渊。那我觉得今天这个环境很特别，因为每天呢都会看他在拍这个影片，然后我现在今天坐在这个地方了，对，感觉就在我平常的影片里面。对，就是在这个抱枕跟这个沙发前面这样子。先介绍一下，因为其实呢，我自己本身做校园已经做10年的时间，那我们做过酷比、高校制、闹大学等等，所以其实一直以来都有在观察各种厉害的学生。但六指渊呢，算是我很早以前就有发现的一个很特殊的年轻人，因为其实他在高中时期就开始钻研各种的特效软体，然后在网络上面产生很大的一个话题。那我们先请六指渊稍微介绍一下你的背景好了。嗨，大家好，我是六指渊。我去年刚毕业，然后成立公司也快1年了。那主要我们在做的是教育这个部分。我未来希望可以打造创作者的一条龙服务，就我不只给他曝光，然后还给他教育，那最后给他工具，让他可以做得更快。那最后我们可以孵化大大小小的创作者，帮助他们变现这样。因为其实找六指渊来讲 ，YouTube 这件事情是蛮有公信力的，因为他本身就从高中开始就钻研各种影音的东西。那在那个年代呢，基本上影音的东西还没有那么普及嘛，可是他就是不断透过自学的方式去练习各种的技能。那我们先问一个问题，就是因为我看到你不管在 YouTube、FB， 他在 TikTok 上面各种平台都有你的作品，而且成绩都还蛮好的。到底为什么你可以在这么多平台做那么多事情？那身为一个创作者，各个平台你觉得他们各有怎么样的一个属性的差别？在一开始其实我也没有想那么多啊，就想说，不都是影音的，那我就同样一支影片就放到各大平台这样。后来的确有稍微做一些调整啊，像 TikTok 它其实是只影片嘛，就以它影片格式来讲，它就完全不一样。那代表说我今天不只是把影片丢上去，我还要经过格式上面的转换去剪辑，还得去了解平常看 TikTok 的人他们喜欢看什么样的类型的影片。我现在简单做一下分类的话，我会把 TikTok 定位在不用太多知识含量，因为其实那边都是小朋友，所以可以给他们一些视觉比较惊艳的东西。那像我特效其实还蛮适合的，就有时候会有一些超现实的画面出来，就比如说娃娃在现实生活动啊什么的，它点阅率其实就会被传得蛮快的。那 YouTube 跟 FB 的就可以不用那么局限在这一块哦。当然你也可以做一些比较视觉化的东西，那更多是可以讲你想讲的内容，因为 YouTube 上面它其实就是一个专业的影音平台，它比较允许你用一种节目的方式去经营啊，代表它希望你把更多好的内容去提供给你的观众这样子。所以以 YouTube 跟 Facebook 来讲，我就会以长影片，然后比较加入一点点专业性的东西在里面去经营这样。IG 的话呢，我目前把它定位在私生活，就是如果你今天追某个 YouTuber， 然后你很想窥探他私底下生活长怎样，那我觉得蛮适合追 IG 这个部分。简单来讲的话，就是因为 FB 跟 YouTube 他们的格式是一样的，然后呢，它在台湾的受众基本上超过95%以上，所以基本上你想做什么东西，它都是一个最基础的平台。对，那 TikTok 来看的话，还是比较年纪偏小的，在台湾大概只有30%的一个市占率，所以如果是比较视觉上比较强烈的，可能会更适合。IG 的话，看起来很多正妹，颜值高的基本上就60万以上的，对，很吃香。所以如果是创作者的话，那当然就是为什么今天要介绍 YouTube， 因为 YouTube 跟 FB 他们格式是比较容易让任何人都可以进入的一个市场这样子。那我再问一个问题，其实因为六指渊已经做 YouTube 那么多年了，那你觉得台湾的创作者或者全世界的创作者，那我们在创作上面可能会遇到哪些问题？其实我觉得大家最大遇到的问题是时间啊，就包含说你今天在考虑要不要踏进来做 YouTube 这个时候，你就会在想，那我有没有时间做这件事情？光是犹豫，这可能就花一点时间了。大部分的人我都会建议他们先有自己的正职，然后你下班时间有空，那或许你可以尝试拍个1、2支影片，然后到 YouTube 上面看一下这是不是你有办法把这个流量做起来。如果一开始就做不好，那没关系，你还有正职嘛，对，就不要一股脑的就说我要全职当 YouTube 这件事。即使你今天 YouTube 做的有起色了，那其实我也不太建议你就全职只是在做这件事情哦。如果你是个有产值内容的 YouTuber， 我觉得你更可以去发展一套属于你自己的新的商业模式。当然可以举个例子嘛，比如说如果今天你一个房仲好了，他在想成为 YouTuber 的话，那他的路径应该会是怎么样？当然最基本啊，你
想要就是增加你的这个业务量，靠 YouTube 一定是有效的，因为大家遇到任何疑难杂症，一定都是 Google， Google 跟 YouTube 又这么紧密连接。我觉得其实做 YouTube 都有一个特色啦，就是你一定是想要成为某一个领域的影响力人物，你希望大家听你的话嘛，所以你更可以去发想说如何把你的这个产业再做得更大一点。所以我觉得以这个方向下去讲的话，你的格局跟规模都会更大一点。对，所以基本上 YouTube 算是一个蛮容易可以去汇集知识的一个平台，然后可以透过这边的一个不断的曝光，让受众们认为你是这领域的专家了。对。而且我发现其实越是封闭的市场越好做这件事情，对，因为如果这个资讯是很开放的，那大家都可以随便搜寻得到。但是越是那一种其实很难找到要怎么去问的，那你成为这里面的一个扛把子的时候，那就可以里面脱颖而出。因为像你当初也是做 AE 开始的嘛，对不对？对。为什么会想做 AE？其实做 AE 是因为它本身很难，对一般人来说 AE 不是一个很好能够入手的东西。我发现说，我分享一些 AE 相关的知识，大家会有一种哇，原来 AE 可以这么的简单就做到。我觉得蛮可惜的一点就是，在我那个时候刚经营的时候，台湾很少人去讨论 AE 这个东西。你去 Google， 其实 AE 在当时5、6年前都是全英文的。那我当初的学习方式也是，就是看国外他们录好的影片，然后滑鼠移到哪里，我就赶快暂停，然后再切到我的软体，再继续操作。这是高中的时候吗？对，国高中的时候在做这件事情。你如果说我是天才，绝对不是，因为我国英数都不好。那我如何去记那一个英文单字？我是去记它的形状，就是我不是记它是什么意思。然后想说，这个单字配这个单字会变成我要的效果这样子。因为刚刚有讲，我觉得台湾人很少讨论特效，很可惜。所以我当初是学好一招，我就把它写成中文版，然后每一篇都慢慢有读者累积到我的官方网站来。那久了，其实大家在找 AE 或者有任何疑难杂症，都会想到台湾做特效的 YouTuber， 也会想到刘子渊这样。其实你也可以算是部落客网红了嘛。算是，因为我们知道说，其实，在网络社群的演变来看的话，部落客网红算是最初一代的，后来变成图文，然后再变成影音，但基本上你有跨到第1跟第3个阶段。对。所以其实发现，其实幼稚园在很年轻的时候呢，就已经默默的在自媒体这件事情上面下了蛮多的功夫。而且听说你也会写程式，你是什么时候写程式的？什么时候学这个东西的？大部分的 YouTube 都是就是输出自己学到的东西，很容易你学了5、6年的东西，加上你常常要拍那什么5招学会什么摄影技巧啊什么的，你马上就把你苦心学好的东西就交出去了，你会发现很快你就没有东西可以拍了。我其实当初 AE 就是有遇到类似的问题，就是我发现我再怎么挖，其实就是这个样子了。好，那既然这个东西没办法拍了，我就跨域。那跨域不是说我直接去变成另外一个职业，而是我去学新的技能，然后尝试跟我原本的 AE 做结合碰撞这样。其实今年的过年就是太闲了。你说2020年的过年吗？对，就今年的过年。可是你已经写出2个系统出来了。就其实我是针对自己的需求去学啦，就是如果要达成我的需求，我需要学哪些东西。但其实说真的，现在网络上面的资源、线上课程都非常多，所以我觉得就是你要逼自己赶快在时间内弄完这样子。因为我觉得学习算是一个投报率最高的一件事情啊，在年轻的时候，其实很多台湾的创作者全世界都一样啦。比如说讲知识的，讲完就没了，但是你不是，你是不断去思考的是，我可以把我的特效跟谁变在一起之后，变成更多的可能性。算是一个非常有懂得用脑的一个创作者。你是天生就这么有想法吗？被逼的啦，就是你发现情势一个不对，可能 YouTube 它是你一个身份，那当你发现你片快拍完之后，你当然要去拼命思考说你下一步还可以怎么做。所以的确，创作者必须随时保持警惕。下一题，我们想问一下，在你这么多的作品里面，有没有一些你很引以为傲的作品？最近的话，其实是3秒特效系列，因为它算是说我去收集观众的许愿，他们讲什么就做出来。因为其实我特效到现在已经可以几乎说是天马行空的创意都帮它表现出来。因为说只要讲得出来的，你都做得出来。基本上是对，就是想说，不要每集都在攻击来宾。我觉得它算是一个可以跟观众互动，然后又可以提升自己特效人设的一个好创作这样。因为我发现你还蛮认真在经营你的粉丝的，你一般都是用什么方法去跟他们保持这个互动跟关系？其实互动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就是光是那个影片下面的留言就一定要回。像我现在基本上是我看到我就会按爱心了，所以一整排几千个留言其实我都有按。对，那先按再说。对，先按然后再留言这样，让观众会比较跟你有一个拉近的一个感觉，会觉得说，留言是你有在看的，对。而且人家 Q&A 都是直接回答，你直接拍给人家看。哦，对，所以有一种这个我的偶像，然后很认真的做我的在意的事情。对啊。再一个问题就是，你有没有自己喜欢的 YouTube 的偶像？我喜欢一个国外的 YouTube 频道叫 Niga Higa， 你一看就觉得他是一个人才，因为他什么都会，他会自己写歌，然后会自己拍 MV， 然后又会做特效、做动画，然后又有商业头脑，所以几乎是我非常倾向的一个对象。那问一下，那你自己对未来规划来看的话，你希望说人家一想到幼稚园的时候，
时候会想到什么东西？就是特效设计跟开发。你有想过你的变现方式吗？变现方式其实很多，而且我一直在致力于研发变现模式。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重点是，像我是特效师，那我就会帮特效师去想，特效师到底可以有哪些变现方式。所以如果我开发出来了，变成我也有这样的顾问能力去教那些特效师说，你还可以做什么？当 YouTuber 就是其中一种，而且当 YouTuber 的产值非常大。除此之外，就是你去开发外挂，是让你的 AE 软体更加便利，或者是像我刚刚讲的素材，你只要做一次，然后你就也是一直卖，跟线上课程一样，衍生出来的东西。我尝试过的，我相信大家都可以做。因为我觉得其实在最近呢，突然有一个平台叫 CoPower，CoPower 出来之后呢，其实引起大家的一阵好评，因为它开发了2个软体之后，就解决了很多创作者的需求。那第一个的话是这个自动截取留言的，对。可这个东西有些人用不到，因为有些人不够红。可是第2个呢就很实用了，它就是可以帮很多 YouTube 的影片去做跳接。那这是很多创作者的很痛的一件事情。对。因为花最多时间浪费在一个最无聊的跳接上面。对。可是他就是用想到之后，想说怎么样可以帮助剪接师们瞬间呢，就是只要几秒的时间，可以解决大家原本要几十分钟甚至几个小时的事情。听说你未来也打算去做很多类似的东西，我相信有更多可以节省的时间啦。那创作者最痛的，如果是时间的话，那我相信这就是我之后要帮大家解决的事情。像初剪这一块，我们解决了，只要是这个东西是可以被别人轻松取代的事情，那我就会帮你把它解决掉。这样创作者的好处就是他可以把真正该花心思的地方，或者是最大的精神力运用在最有艺术价值和创作的地方。那这样子的话，我想再问一个问题，就是说，因为其实很多创作者他们会想成为创作者，一来是影响力嘛，可是影响力结束完之后是什么东西？就是要变现。针对变现这件事情，有没有一些你觉得变现能力很强的一些创作者，他们做哪些动作？你觉得这个东西很值得你效法的？我觉得以发想商业模式来讲，都有很多我们可以值得学习的东西。那我觉得最需要思考的是回购率的问题。我举一些比较不好的例子，比如说 T 恤好了，他只会买那一次，我没有理由同样一套衣服我要买2次、3次、4次。这一个周边商品不好一点，还有就是囤货的问题啊。你今天每一个 size 你都要准备，你也不知道要怎么拿捏那个数量。那其中一个 size 没有人，你就要再一直补，那你也不知道补多少，所以它不是一个很好变现的方式。我后来有注意到，就是回购率这件事情真的非常重要。你要有办法想到一个商品是有办法让人家不断的回购，这样你这个东西才有办法一直卖下去。消耗品我觉得是非常好的一个东西，不管是吃的或者是用的都很好。像那个我刚刚讲那个 Niga， 它就是出了一个能量饮，它对身体不会说不好，就会一直回购，所以这个东西我觉得它就非常优秀。那更好的一点是，它没有让它自己 Niga 露出在这个包装上面，它好像是取了另外一个品牌名字叫 Ninja， 就是忍者能量饮。那这样的好处其实就是，当他今天想要退休了，他不做 YouTube 了，但他这个产品受到很多人的喜爱，他还是可以继续卖，不用说这个产品会跟着我存亡这样子。这也是我觉得很多创作者 YouTuber 必须要去审视的一件事情哦。就等于说你做的东西是你是开发你的新的品牌，对，但是你用60元的这个名义去推广它，但是你并不是把它完全挂在一起的。这很多创作者呢一开始在选题的部分就把自己搞垮了，对，可能选题上面又做了一个比较不是这么社会主流的一些方向，所以导致后来它的延伸性跟业配的可能性都不见了。所以要思考的是，创作者就在创业，你怎么样可以把你的业创好，怎么样把你的 YouTube 这件事情当好，对，那你怎么规划一开始是很重要的。好，那最后一个问题呢，就是你已经当过这么多年的 YouTuber 了，那你觉得在新的1年里面有没有什么样的趋势是你看见的？那可以跟大家分享的。其实我相信业配这个行为会越来越少，因为网红现在在做业配，当然好处是它可以快速最大的这个现金流嘛，但是它也是在消耗粉丝的含金能力，它也没有办法对它业配的东西完全的有所保证。如果考量到你要顾好你的粉丝的话，那你会发现慢慢有些网红他会开始建立属于自己的商业模式，比如说开饮料店可能就是一个，或者是自己开课程啊，或者是什么的，会发现慢慢的网红会开始意识到这个行为。那你创作内容本身，我觉得本质上没有变，大概一样是要提供好的内容给观众。那不管你的专业长才是什么，只要你透过影音平台不断的创作，那你就会累积一批属于你自己的观众这样。那虽然说，因为每个人最后都可以找适合自己的标签去发展，对，但你自己有没有观察出哪一些标签其实是在未来在创作这个领域上面比较吃香一点的？其实现在就是知识类或者是美食赚钱，还两性吧。美食就是你要么去带人家去吃到好吃的东西，或者教人家怎么把好吃的东西做出来。对，那接下来知识性，大家都渴望知识，就是原本你是要开课学到的内容，哇，这个 YouTube 居然可以免费佛心的教你，那大家一定会喜欢看。但是你会发现，你累积出来的一批有可能都是免费仔，有一天真的付费开课了，人家也不一定会买这样。
所以这个东西要好好的拿捏。那再来就是教你如何赚钱，这个也是大家都想要学。两性就教你如何把妹，或者是如何长久维持这个婚姻的关系，这个其实也蛮不错的。对。所以六子渊也提供了4个标签。那这个东西呢，如果大家自己本身你的兴趣专长就是在这一块的话，那恭喜你，你可能会稍微比较容易获得一些流量。但如果没有的话也没有关系，基本上你可以思考的是，我自己拥有的标签可以怎么去跟它合在一起。对，没错。比如说我们在讲行销，我能不能讲两性行销？我可不可以讲的是美食行销？可以。对，所以基本上并不代表说你只能做这4个，你有各种可能性，就跟六子渊一样，他可能今天会特效，可他又会写程式，他可以玩出上千种不同的变化。对，所以其实创作的路是无远弗届的，那就看你怎么去经营它而已。那最后呢，如果你是现在是创作者，或者是你未来想成为创作者的话，那千万要订阅六子渊他现在一个网站叫做 CoPower， 那里面有各种跟创作者相关的黑科技，可以帮你省时间去处理各种更复杂或者是更专业的内容。而且我已经听到很多他未来想做的一些事情，那现在不能公布的。那未来呢，大家要持续订阅，就会发现有很多东西可以挖宝了。好，最后如果你喜欢这个频道的话，欢迎可以锁定617行销笔记，每个礼拜我们都会准时给大家各种行销相关的知识，欢迎可以帮这个频道按赞、留言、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我是617，我是六子渊，好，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